如果你也再找一套能与百年首钢共成长、共享时代红利，还能靠着长安街轻松通勤，而且可以享受万达商圈和冬奥公园这样原生态的美好生活的房子，那各位一定要看一下首钢地产最新出品的景悦长安。清晨跟着温暖的光线在冬奥公园慢跑，上班时一路通达到长安街，下班后骑着车去万达看一场电影，周末一家人可以在公园里露营。这不是假期，是生活，而这样的生活在景悦长安可以被轻松实现。首钢集团是世界500强100年国企，那此次呢亲自落笔，以深厚品牌与区域脉络共振，赋予项目独特的人文底色与时代精神。那项目所处的首钢东南片区呢，是新首钢核心发展片区之一，实现了真正意义上的先规划后开发，是北京西部少有的高起点人居热土。景悦长安是首钢布局京西长安金轴的重点作品，项目定位为品质型全龄社区，包括精致住宅的样本，从地段到园林，从户型到智能系统，力求品质样样拉满。总占地面积2.8万平，以现代简约风格为主，首层铺设石材立面，2层与顶层以铝线条勾勒，超大窗墙比让立面更加具备通透美感。16栋楼总共700户，户型为6到18层的洋房跟小高为主。整体楼栋设计采用了中间高、四周低的高位错落，在高低错落之间勾勒出了富有韵律的、极具年轻气质的城市天际线。如果您在这儿居住呢，我觉得幸福指数非常高，因为它的出行真的非常便捷。项目就落位在石景山八角街道，紧邻长安街西沿线主轴，800米北抵长安街，南接人民渠路，距离规划1号线支线体育场南街站仅200米。3横3纵的高效通勤，可以让您快捷通达丽泽、北京西站、金融街等核心区域。住在这里让人觉得幸福指数飙升的第2点呢，就是它的生态环境了。大家都知道石景山的综合绿化率呢高达52.4%，人均绿地面积高达24平方。那项目南侧呢是冬奥公园，这奥森的2倍体量，莲石湖、永定河森林公园、园博园环绕四周，住在这里自然环伺，绿意常伴。那说到这里呢，一定很关注它到底有什么样的产品那这次产品呢是83到133平方，全系3居4居为主，可以满足2人世界到3代同堂的多样化生活需求。那我们就先去看一下107平方的3居室，感受一下它的空间和尺度。这套107平方的3居室呢，采用的是 LDK 一体化设计，可以说南北通透。那整个社交的公寓空间也非常充足，实用面积可以媲美120平的产品。可以说3间卧室呢均衡实用，那最小的卧室呢也达到了10.5平方，功能性非常强。这个入户门呢为定制的钢木复合门，还搭配了华为的智能门锁，可以说它的质感厚重，而且科技便捷。9英寸鸿蒙中控面板支持一键归家、远程操控、语音控制等智能生活场景，全屋可实现灯光、安防、空调、窗帘等系统联动，可以说在同类产品中的智能化配置是非常高的。那一进门呢就是玄关柜体整个这边呢采用了3段式设计，上面呢是收纳柜，那中间呢可以放置一些常用的物品，下面呢是鞋柜。那么各位可以看到我的左手边在客厅部分呢是一整面墙的收纳柜体，可以说开发商是不惜成本做了非常大的储物空间。这样的交付标准无形中又给你省了好几万，不愧是石景山的第一个好房子。南向客厅落地大窗，层高达到了3米，阳光可以直接照进客厅的一半面积，站在窗边向外也可以看到更好的景观园林。整个室内空间有非常多的木饰面装饰，而且两侧柜体为对称定制，可以说美感十足。中央空调和新风都是配好的。这是一个非常标准的一字形厨房，整个面积高达11平方，可以说也超越了同面积段的其他产品。那么上下呢全部都是收纳柜体，超宽的70公分台面，使用起来更加的宽阔。欧林厨房洗菜盆龙头选用了可抽拉的旋转龙头，把清洗、切菜、沥水、排水做到了结合，还为您预留了洗杯器，一键按压即可冲洗。另外还送给您安吉尔滤水器、蒸烤一体机、洗碗机、凉霸，整体操作动线合理，台面宽阔，可以满足全家烹饪的高品质需求。怎么样，这个270度广角的超宽幕视野没人不喜欢吧？那么躺在床上呢，可以把整个小区园林尽收眼底。当日光洒落时，窗边是一方独属的阅读与茶歇天地，私密安宁。卧室还标配定制衣柜，
预留梳妆区，都是尊重女主人的专属空间。整个卫生间干湿分离设计，功能明确，互不打扰。通顶镜柜内嵌美妆镜与插座，细节周到，尽显贴心。南向次卧约11.3平方，空间充足，落地窗引光入室，可以灵活布置为书房或者儿童房。北向这个房间的卧室面积呢约10.5平方，边窗的设计呢可以说非常有特点，可以很好的引入自然光线，非常适合孩子成长。额外独立的储藏间是实用的亮点，行李、清洁电器、运动用品各得其所，生活更加从容有序。如果你也在寻找一处真正能匹配时代、匹配家庭、匹配理想生活的好房子，景悦长安或许就是您心中理想生活的起点。